陪多我半日先講要走好嗎？就跟我坐着靜靜回望好嗎？埋頭聽我心裏話，自然說笑話，累了慢慢躺下。陪多我半日先揮你手好嗎？遇上未夠鐘不走開好嗎？來年風雨飄搖，總記得你陪過，令我不會再害怕。大概在告別了之後，會抹不去憂愁，只有一雙淚眼，就如木偶，但會在過程間努力看透。成熟要學懂珍惜常有，都要學會默默接受。早已知覺有終點與命數，轉折時態如何猜到？天闊地厚，萬樣變數，陪多我半日先